姜氏皇朝位于汉州，在这座浩瀚而鼎盛的势力中，除了处处皆是繁荣昌盛的盛世景象外，还透露着古老的气息。毕竟这是如今九州大陆建存的最久远的势力，传承已有数千年之久。而距离楚风、子陵、张天翼、妖猴王、顾天辰等人来到姜氏皇朝中，已有几日时间。自从来到了这里，妖猴王和顾天辰便不见了踪影。据说是皇主有要事与他二人相商。起初，楚风和子陵、张天翼三人还有些担心是不是妖猴王遇到了不测。可是见姜氏皇朝并未对他们三人如何，并且还以上宾之礼招待，不但整日好酒好肉，还每日给他们一定数量的天药修炼。这也使得楚风三人放下了戒心。毕竟若是妖猴王都遭遇不测，以他们三人的实力，在这里简直如同蝼蚁。姜氏皇朝的很多人都可以弄死他们三个，而眼下他们不但没事，反而能受到如此好的招待，这说明妖猴王还好好的，至少姜氏皇朝并没打算对他们不利。楚风大哥，子陵姑娘，好久不见。这一日，楚风三人正在一座花园闲聊，突然一道热情洋溢的声音在远处的天际响起。顺声观望，只见一位身穿金袍、面容俊朗的少年正自天空飞掠而来，眨眼之间便落在了楚风三人的身前。此人不是别人，正是姜氏皇朝的皇子姜夷你口中姜氏皇朝如今天赋最好的人姜无伤。无伤兄弟，原来是你。见到姜无伤，楚风也很是高兴。虽然他与姜无伤并没有什么交集，但是只因当初他在万妖山内救了姜无伤一命，姜无伤便感恩于心，这才使得当初姜氏皇朝虽然表面上出兵捉拿楚风，但实际上在寻得楚风后，姜夷你不但没有捉拿楚风，反而感谢楚风，赠予了楚风大量的天药，间接的使得楚风能够更快的提升修为，等于是帮助了楚风。所以楚风对姜无伤的印象还是不错的。如今姜无伤既然叫他大哥，他自然也愿意认这个兄弟。在姜无伤出现后，便将楚风、子陵与张天翼三人叫到了一座云端高台之上。原来在这高台之上，姜无伤准备了一桌极其丰盛的酒宴来招待三人。楚风大哥、子陵姑娘、天翼大哥，实在抱歉，我前些10日闭关修炼，所以未能第一时间招待你们，你们还多包涵。姜无伤一去往日的高傲，不但对楚风和子陵客气，哪怕是对张天翼也很是客气，一口一个大哥，叫得很是亲切，还主动为三人斟酒敬酒，就如同自己不是姜氏皇朝高贵的皇子，而真的是楚风三人的弟弟一般。无伤兄弟实在太客气了，不过只是在短短1年多的时间内，无伤兄弟便从玄武9重突破到了天武2重，这种速度可着实让我楚风汗颜啊。看着姜无伤那如今天武2重的修为，楚风无奈的笑了笑。外人眼中他是天才，可是比之子陵他却有所不及。但是这姜无伤显然更变态，明明1年前修为还与子陵一样，但是如今却比子陵还高出了一层境界，这着实让楚风感到意外。毕竟子陵可是传说中的天赐神体啊！不瞒楚风大哥，我姜氏皇族之人都是掌握传承血脉之人，只要有着足够的资源，其实突破对于我们来说并非难事。而兄弟我很不谦虚的说，我的血脉之力可以说是如今的姜氏皇族最强的，老祖都亲口说过，我的血脉之力已经无限的接近了地级血脉，若是日后因缘际会之下，说不定能够突破到地级血脉之力，那个时候我的领悟力和实力也将远远超过现在的我。姜无伤满脸得意的说着，可见他对自己这特殊的血脉之力很是喜爱和自豪。地级血脉，若是你日后真的获得地级血脉，那么你突破之时所需要的修炼资源也会更多吧？就在这时，子陵满脸好奇的问道：这个是当然，地级血脉那可是至高无上的传承血脉，到了那个时候，恐怕我姜氏皇朝倾尽全部资源也养不起我一个人。不过无妨，若是真有那么一天，那我就一定可以突破天武的束缚，成为一位武军强者。到了那个时候，修炼资源我完全可以依靠自己获得。姜无伤拍着胸脯说道，似乎很是向往那一天的到来。想不到无伤兄弟的传承血脉竟然如此厉害。张天翼颇为赞叹的点了点头，但是说话之间却不由得看了楚风一眼，暗中传音道：楚风师弟，你掌握的特殊力量该不会也是传承血脉吧？如果真的是的话，以你所需要的庞大资源以及过人的天赋，你会不会是这姜无伤所说的地级血脉？与此同时，子陵也将目光投向了楚风。虽然他也是知道楚风的体内有着特殊的雷霆，这与传承血脉的力量有些不符，但是楚风所修炼的方法的确与传承血脉极像，所以他也有些觉得楚风掌握的可能就是姜无伤梦寐以求想要得到的地级血脉。而对于二人那求解的目光，楚风却是无法解答，因为他也不知道自己掌握的神类究竟是不是所谓的地级血脉，所以只能无奈地摇了摇头。无伤弟，地级血脉与黄级血脉相比，会有什么特殊的力量吗？见状，子陵则再度将目光投向姜无伤，他的目的很明确，是想通过姜无伤替楚风解开体内的力量为何物。这个我也不清楚，说实话，我姜氏皇族之中还从来没出现过地级血脉的人，也从来没有见过地级血脉的人。据说地级血脉的人只在那片传说中的土地才存在。姜无伤笑着摇了摇头，传说中的土地。听得此话，楚风三人的眼中皆闪现过了一抹吃惊，因为他们都知道那传说中的土地是哪里，一定就是这个世界的中心地带，唯有真正的天才人物才能进入的土地，集结者整个世界真正强者的土地。无伤地，那么这地级血脉可是传承血脉之中最强的一种？子陵继续问道。子陵姑娘似乎对这传承血脉很感兴趣啊。然而子陵此话一出，姜无伤却是突然目光一闪，变得戒备起来。的确很感兴趣，毕竟这传承血脉是一种很特殊的力量，常人是根本不具备的。
身为修武之人，自然很好奇。紫菱眨动了一下那天真无邪的大眼睛，颇为从容地回道。而看到这样的紫菱，江无伤则是收起先前的戒美，一笑说道：“黄级血脉者所拥有的修武天赋，已是远超出常人，皆可算作天才。而地级血脉可是比黄级血脉要恐怖数倍，拥有地级血脉者，乃是天才中的天才。所以地级血脉才会是传说中的存在。若是还有比地级血脉更厉害的血脉，那又会拥有怎样的天赋？又会掌握怎样的力量？是怎样的人才能拥有那种血脉呢？”听得江无伤这样一说，楚风三人皆是陷入了沉思。他们三个不约而同的想起了当日剑神谷所发生的事。那个时候，楚风所爆发出的力量的确很骇人，不然也不会被姜氏皇朝归类为天灾，而根本没有想到是人为。所以说，那样的力量是他们现在所不了解的，所以他们才无法确定楚风所掌握的究竟是怎样的力量。而高等级的血脉之力，便是他们所猜想的一种可能。就在楚风三人陷入沉思之际，江无伤却又突然开口，满脸感叹地说道：“不过，我听我族老祖说过，的确有一种血脉之力，要在地级血脉之上。真的。”这一刻，楚风、紫菱、张天翼三人皆是神情一变。我族老祖的确是这样说的。不过连地级血脉已是传说，那么这在地级血脉之上的血脉，不就是传说中的传说？这种东西是否存在，谁能证实呢？也许日后到了那片土地，会有人给我们这个答案吧。江无伤微微一笑，随后又对三人说道：“楚风大哥、天翼大哥、紫菱姑娘，相信以你三人的天赋，都不会久待于这九州大陆吧？不如我们过段时间一同去四海书院修炼如何？”四海书院，听得四海书院四个大字，楚风与张天翼皆是满脸的问号。倒是紫菱颇为了解的说道：“四海书院乃是东方海域最强的几座势力之一，这座书院广收天下之人，不限年龄，不限出处，甚至不限妖兽或是人类，只要通过考核测试，皆可加入此书院。也正是因为这种特殊的招收弟子方式，所以才叫做四海书院。不过虽说四海书院限制很小，但是考核却很难，所以凡是能够进入四海书院者，皆可以算作是天才之流。就连东方海域的人都已能成为四海书院的弟子而感到骄傲和自豪，就更别说各座大陆的人了。而这四海书院的修炼方法也很特殊，他们会给弟子安排特殊的历练，提供特殊的修炼场地，甚至大量的修炼资源。不过每名弟子却只能在书院修炼4年，4年之后，四海书院会举办一次毕业典礼，在这毕业典礼之上，应届毕业的弟子将会集体参加一场特殊的考核，而根据考核的成绩，他们会拿到不同等级的书院令牌。拿到令牌的人，哪怕是离开了四海书院，也算是四海书院的弟子，日后可以不同程度的得到四海书院的帮助。当然了，若是四海书院有事，这些弟子也都应当返回书院帮忙。但总体来说，这个令牌将是一个身份地位上的标识，对日后势力和个人的发展是会有很大帮助的。紫菱详细的说道。而听得紫菱的讲述后，楚风和张天翼四目相望，两个人都明显对这四海书院很感兴趣，因为他们在这九州大陆都是顶尖的天才人物，可是在别的大陆未必是，在那东方海域就更是充满未知了。这四海书院既然是无数大陆的顶尖天才所聚集之地，他们自然很想去会一会那些其他大陆的天才究竟有着怎样的本事。没错，紫菱姑娘所说即是，我姐姐江以你的天赋，实际上在同辈之中算不上是最为出众的，但只因为她几年之前，她因一些琐事负气出走，又因缘际会下进入了四海书院，这才会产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当我姐姐在四海书院修炼4年，再度回到皇朝之时，在修为和实力上已是远远超越了同辈之人，所以才成为如今我姜氏皇族小辈之中的第一人。自那以后，我姜氏皇族每年都会输送一批优秀的族内小辈前往四海书院深造，在那片海域将有无数大陆的顶尖小辈齐聚，还有很多我们没有见过的事物。总之在那里，不仅仅在修为上会有很大的帮助，在生存的磨练上也会有显著的效果。所以我想邀请你们3位与我一同加入那四海书院，毕竟那里不比九州大陆，说句不好听的，很多弟子身后的背景都要将远在我之上，在那里无依无靠，能考的只有自己。但是若咱们4个在一起，哪怕是到了那强者齐聚的四海书院，也多少能有个照应，并且我相信以我们4人的潜力，在那里一定会如鱼得水，终有一日我们都会成为人中之龙，踏入那片传说中的土地。此时此刻，江无伤显得很是激动，稚嫩的脸上彰显着无限的向往。原来他所向往的地方与楚风、紫菱还有张天翼一样，不是这九州大陆，也不是那东方海域，而是那片传说中的土地。好，反正早晚我张天翼也要前往东方海域的，晚走不如早走，我就和无伤兄弟一起加入那四海书院。张天翼异口应道，同样是满怀期待。而这一刻，楚风则是将目光投向了紫菱，这才发现紫菱也正在看着自己，二人都从那特殊的目光中看出了彼此的答案，于是一同点头说道：“好，那咱们4个就一言为定。”当楚风、紫菱、张天翼、江无伤4人约定好日后一同加入四海书院后，就更是无话不谈，并且越聊越投机。接下来的几日，江无伤每日都来找楚风3人，带着3人到处参观游玩，交流修武心的，甚至还带着楚风等人参观了姜氏皇朝的武技阁，让他们挑选自己喜欢的武技和玄功。奈何楚风、紫菱、张天翼3人都掌握着不弱的武技和玄功，所以他们只是随便看看，并没有人真的挑选修炼。但不管怎样，他们都将这个人情记在了心中。而在姜氏皇朝足足待了1个月的时间后，妖猴王和顾天辰终于现身了。
楚风也终于得知他们消失这么久，究竟去谈了些什么事。此刻，妖猴王与楚风单独相处一室，将他们这些时日所做的事全部告诉了楚风。原来姜氏皇朝是想请猴哥和顾天辰前辈一同开启位于青州的地藏。楚风有些吃惊，却又在意料之中。你小子果然知道地藏的事情，你掌握的秘籍也是与地藏有关吧？妖猴王笑嘻嘻地看着楚风，似乎已经知道楚风那秘籍的来处。实不相瞒，我的秘籍的确是在地藏所得，并且据我所知，地藏共有4个入口。如今还有一种秘籍没有出世。楚风并未隐瞒，如实说道：“的确还有一种秘籍没有出世，那个秘籍应该就隐藏在朱雀山脉之中。”妖猴王说道：“猴哥，你怎么全都知道了？”楚风有些惊讶，想不到妖猴王会得到这么多情报。嘿，小子，连你都知道这些了，也不仔细想想，姜氏皇朝这座称霸了九州大陆数千年的势力，难道会不知道地藏吗？难道对于地藏的秘密，他们会不如你知道的多？妖猴王笑道：“可是姜氏皇朝既然早就知道地藏的事，为何却迟迟不动手，反而让我在地藏中得到了便宜呢？”楚风满面不解地问道。姜氏皇朝自然早就去过地藏，只不过毫无收获罢了。因为这种东西是讲机缘的，哪怕他们能够破解地藏的机关，但却也未必能够得到秘籍的认可。何况这地藏可不容小觑，以姜氏皇朝的实力，还无法彻底开启地藏，哪怕全力而为，也只能获得一点点甜头罢了，并且这还是要付出代价的。所以他们也有顾虑，这才始终放着地藏不管。他们是在等待族内出现一位5军级的人物后，再去动那地藏。只是奈何等了这么多年，却始终没有人能踏入5军境。而如今虽然他们还未准备好，但是却等来了一个机会，而你便是这个机会。妖猴王说道。楚风瞳孔猛然一缩，越加感到吃惊。没错，你的身上有着2种秘籍，这就说明你至少去过2个地藏入口。以你当初那卑微的修为，能够2次进入地藏而全身而退，这是不合乎常理的。所以你就是这个与地藏有缘之人。借助你，也许能够在地藏之中获得一些好处。其实当日姜氏皇朝的皇主急匆匆地赶往界灵公会，想要化解那场战争，一方面，另一方面就是要保你安危，将你带回姜氏皇朝。妖猴王说道。竟然是为了救我？楚风眉头微皱，想不到自己竟早被姜氏皇朝盯上了，不知道这究竟是福还是祸。总之，姜氏皇朝已经准备调动最强战力开启地藏，而开启的入口就是从朱雀山脉的入口进入。我和顾天辰那小鬼也会参加这次地藏的开启，而你小子也是必不可少的人物之一。妖猴王说道。那地藏如此可怕，连姜氏皇朝都不敢轻举妄动，我又能做什么呢？楚风问道。什么都不用做，跟着我们就好。姜氏皇朝的人会尽全力保护你的。再说了，那地藏你也进去过，应该知道那其中有着无穷好处。按理来说，你这种实力还没资格在那地藏之中分一杯羹，但只因为你小子运气好，不管是靠什么手段，但的确在地藏之中得到了2种秘籍的认可，所以你才获得了这个机会。总之，这是一件好事。等姜氏皇朝一切准备妥当，你就跟着我们一起进去就行了。若是真的不行，本大爷就带着你小子开溜，有我这位紫袍界灵师在，保你没事。妖猴王很是随意地说着，但是在他那血红色的双眼之中，也涌动着些许期待之色。可见这地藏的诱惑力的确是无人能够抵挡。见状，楚风也只能点了点头。这种时候，他的确不好反驳，何况他也一直很想在地藏之中获得些好处。如今姜氏皇朝既然要全力开启，不得不说这是一个机会。楚风自然愿意跟随他们进入地藏。对了，楚风，这个你留着吧。突然，妖猴王将一个乾坤袋甩给了楚风。这是楚风好奇地查探了一下，而这一查探不要紧，顿时神情大变，满面的吃惊。猴哥，这个也太贵重了，我不能要。在那乾坤袋里面，竟然是足足3万颗上品天药，这个价值可是相当于3000万颗玄珠。妖猴王竟然将他在5大势力那里索取的财富全都给了楚风。本大爷，我如今不能再靠修炼资源突破了，否则日后的成就将会受到束缚，恐怕这辈子都无法踏入5军境，那样我会很不甘心的。不管怎么说，我也是得到过那位前辈高人指点的，若是无法踏入5军境，那也未免太辜负了那位前辈。何况这些修炼资源，我本就是替你小子要的，你就收着吧。你那个青龙宗也是时候重建了，这些玄药对你重建青龙宗会有帮助的。妖猴王无所谓的笑道。猴哥，我看着这样的妖猴王，楚风心中是说不出的感动，想自己当初不信任妖猴王，还特意逼妖猴王服用了一颗毒丹，而现在看着妖猴王为自己所做的一切，楚风实在是愧疚不已。这一刻，楚风真的很想解开妖猴王体内的毒丹，只是奈何淡淡的那颗毒丹乃是他在修罗灵界随身携带出来的，解药只有修罗灵界才有，可是淡淡被特殊的封印束缚，根本无法回到修罗灵界，所以根本无法拿到解药。而只要想想现在妖猴王对自己的好，再想想自己之前竟给妖猴王服用了一颗没有解药的毒丹，楚风内心的愧疚便更加强烈了。唉，你小子就别婆婆妈妈的了，你以为我叫你兄弟是开玩笑的吗？本大爷是真心看你小子顺眼，所以才认你做兄弟的。你当初不信任我，给我服用毒丹，这是很正常的事，毕竟是我坑你在先，虽然那只是我对你的考验，但事实上也的确让你处于危险之中，还险些丧命。总之，你坑我一次，我坑你一次，扯平了，咱俩从今以后就是好兄弟，之前的事就都别计较了。走吧，开启地藏不是一件小事，
姜氏皇朝要准备的东西有很多，这要花费一段不短的时间。趁这个时间，先回你的那个青龙宗吧，先把你那2个小媳妇救过来再说。妖猴王看出了楚风的愧疚之心，于是他笑得很是无所谓，想要以此来减少楚风的愧疚之情。而在其说话之间，便打开了房门，前去召唤紫菱还有张天翼，准备离开此处，前往青州。看着这样的妖猴王，楚风心中则是异常温暖。想不到阴差阳错间，他竟认了一个好大哥。尽管这个大哥不是人，可楚风却是打心眼里喜欢。得知楚风等人要离开后，姜氏皇朝的皇主还特意为楚风等人在姜氏皇朝最神圣的一个场地望月台上设宴来款待他们。宴会之上，楚风等人都很是开心。可是无论是楚风还是妖猴王，他2人都没有注意到，在这望月台外的某座云海之中，还有着一座隐形的高台。在这里站着一名身穿金袍、白发苍苍的老者。这位老者很厉害，气息之浑厚，竟然比妖猴王还要强横许多。并且这座云端高台之所以不被人察觉，那是因为这里覆盖着紫色结界，而这紫色结界正是出自这位老者之手。老者一双苍老的眼睛炯炯有神，此刻正在仔细地打量着望月台上那与江无伤等人谈笑风生的少年。楚风、江恒远拜见老祖。突然，高台之上的传送阵微微蠕动，一道身影出现在了高台之上，而这个人不是别人，正是守在青州多年的姜氏皇朝顶尖强者江恒远。恒远啊，一眨眼7年了，终于肯回来看我这老头子了。姜氏皇朝的老祖笑眯眯地看着江恒远，眼中竟然有着些许心疼。老祖，当年恒远奉老祖之命前往青州寻找天赐神体，可是奈何抱回婴儿无数，却没有一个是天赐神体。恒远心有愧疚，在未能找到神体之前，自然不敢回到皇城。江恒远满面愧疚地回道：那今日为何又回到皇城？姜氏老祖问道。恒远听闻老祖准备开启地藏，恒远也深知地藏非同小可，身为皇朝之人，这种时候自然要回到皇朝，为皇朝尽一份力。江恒远回道：哈哈，恒远啊，我果然没有看错你，起来吧。老祖哈哈一笑，便走上前去，亲自将半跪在地的江恒远搀扶了起来，这才问道：你在青州整整7年，可有所收获？恒远无能，待在青州整整7年，却毫无收获，还请老祖降罪。江恒远愧疚不已，说话之间便再度下跪。可这一次，江恒远还未跪倒在地，便被姜氏老祖搀扶而起，说道：恒远啊，千万不要自责，这件事不能怪你，错的是我啊。老祖，您为何这么说？听得姜氏老祖此话，江恒远满面的不解。恒远，当年的9天星河之上出现9色神雷，经我仔细观察，与古籍记载的一样，那的确是绝世强者降临于世才会出现的天地异象。不过这么多年却并未发现天赐神体，我便觉得肯定是哪里出错。于是我翻阅了皇朝内所有的古籍，终于发现了一种可能。姜氏老祖说道：什么可能？江恒远追问道。那天地异象绝对是代表着一位绝世强者的降临，但却并非是天赐神体，而是一个比天赐神体还要强大的力量。姜氏老祖说道。什么？比天赐神体还要强大的力量？听得此话，江恒远吃惊不已。具体是什么？古籍之中并未记载，不过我相信那位引发了天地异象之人，如今就在我姜氏皇朝之内。说话之间，姜氏老祖突然转身，走到高台边缘，将目光投向了下方那正在吃饭的楚风。这是楚风。顺着姜氏老祖的目光望去，江恒远那本就吃惊的面容顿时大变，似乎不敢相信这一事实。随后对姜氏老祖说道：老祖，这楚风我知道，的确天赋不凡，可是他如今已是17岁，与那绝世强者的年龄不符啊。恒远啊，就是因为这种想法才束缚住了你，所以足足在青州待了7年，却毫无收获。天地异象产生之时，代表绝世强者降临于世，可是这并不代表着这位强者一定是一位新出生的婴儿。根据古籍记载，越是强大的力量，越是怪异。有些强大的人物，幼儿之时可能平平无奇，但是当其力量觉醒之时，便会引发天地异象，同时也会获得能够毁天灭地的力量。虽然楚风、紫菱、张天翼3人并不承认他们去过剑神谷，但是据我所知，在剑神谷出现天灾之前，他们3人的却乘坐一辆战车去过剑神谷。而他们之所以否认，便只有一种可能，那就是那场可怕的天灾与他们3人有关。准确的来说，应该是与楚风有关。姜氏老祖说道。老祖，此话当真？那剑神谷出现的天灾乃是楚风所为？一个凡人真的能够拥有那样可怕的力量？听得此话，江恒远顿时目瞪口呆，表情变得异常精彩。因为当得知剑神谷的事情后，他也曾去过剑神谷查探，见识过那被破坏的土地之后，他毅然的断定，这绝对是天灾，不可能是人为。恒远啊，天地之大，无奇不有。如今我等不过是坐井观天罢了，很多我们觉得不可能的事，其实就在这个世界的某处发生着。根据古籍记载，在那片神圣的土地上，一座小型的湖泊都比我们九州大陆的全部面积要大，一片浩瀚森林便比无数个九州大陆还要辽阔。在那里生存着的是比山岳还高的恐怖巨兽，体积达方圆数里的巨大飞禽，一条最普通的虫子可能都有水缸粗细，10几米长。所以在那里生存的人类，哪个不是拥有通天之能？否则又如何在那样的土地生存？姜氏老祖面带微笑，那看向楚风的目光之中变得越发精彩起来，因为他觉得楚风所掌握的力量很可能就是那片土地的人才该拥有的。
在姜氏皇城的宴会之后，楚风等人便向青龙宗赶去。不过临行之前，妖猴王倒是委托了姜氏皇朝2件事。第一件事就是楚风要重建青龙宗，需要大量的人力物力。第二件事就是公告天下，以他的名义找寻万妖山的5位妖王，让5位妖王率领万妖山的所有妖兽赶往青龙山脉与他会合。而对于妖猴王的这2个请求，姜氏皇朝自然是毫不犹豫的便答应。经过一段时间的赶路，楚风等人终于回到了青龙山脉。只不过为了避免青龙道人不悦，楚风并未将青龙道人存活于世的消息告诉妖猴王，所以楚风事先进入万古坟冢，告知了青龙道人，他请来了一位紫袍界灵师，可以解救苏柔和苏美，还问青龙道人是否需要这位紫袍界灵师帮他重铸肉身。楚风啊，重铸肉身不是一件小事，我不想麻烦外人，况且这1000年时间我都等了，也不差多等几年，所以还是待你成为紫袍界灵师的时候再为老夫我重铸肉身吧。至于如今我还在世的消息，除非万不得已，否则不要再告诉任何人。我现在重新布置一下大阵，将我的肉身和宝珠取走，带入这地藏深处。只不过取走宝珠之后，苏柔和苏美体内的冰火珠子将无法稳定，所以你必须马上去叫那位紫袍界灵师进来。相信以他的手段，应该能够保住苏柔、苏美这俩丫头的性命。如楚风所料一样，青龙道人拒绝了让妖猴王帮他，并且不希望妖猴王和姜氏皇朝知道他存活在世的事情。谨遵老祖之命，楚风恭敬地应下，随后帮助青龙道人解开现在的大阵，将其肉身和那颗神奇的珠子取出后，又重新布置一座大阵来封印苏柔和苏美。可是没有了那神奇珠子的力量，单单是靠阵法的力量，很难压制苏柔和苏美体内的冰火珠子。只在瞬间，那封印大阵内便被蓝色的寒冰以及炙热的火焰所占据，不断发出宛如虎豹的咆哮，开始疯狂地冲击大阵，想要破阵而出。这种情况下，楚风不得不赶忙将妖猴王请进来，让这位紫袍界灵师来控制局势。而青龙道人的速度也很快，在妖猴王下来之前，便将自己的肉身以及神奇的珠子转移到了万古坟冢的深处，这才避免了妖猴王发现青龙道人的肉身以及那颗神奇的珠子。好厉害的2颗珠子！楚风，这珠子是从何而来？当妖猴王进入万古坟冢，见到那2股冰火力量之后，震惊的不得了。这是万古坟冢的深处遇到的。猴哥，怎么样？能救得了苏柔和苏美吗？看到妖猴王那震惊的神情，楚风眉头微微皱起，有些担心。不好说，这2颗珠子太厉害了，这可远比骑兵厉害的多，并且它们都是活物。如今已与你的2个小媳妇肉身合二为一，想取出来是不可能了，只能以特殊的封印阵将它们暂时封印。至于能否成功，还是要看你这2个小媳妇的体质和毅力。若是成功的话，就能暂时压制住2颗珠子的力量；若是失败，2颗珠子就会彻底占据他们的肉身，获得重生。那个时候，不止他们会死去，就连我等也会遭殃，甚至整座九州大陆，或者是九州大陆之外的大陆，都将陷入危机。因为这连个珠子实在太厉害了，我感觉他们的真实力量是被封印了，并且他们戾气十足，怨念极深。若是解封的话，绝对会生灵涂炭，那将是非常可怕的，简直不敢想象。不过，若是我现在布置一座封印阵，将你的这2位小媳妇与这珠子一同封印，便可阻止他们复活。不过代价就是你的2个小媳妇也会死去。楚风，你做个抉择吧，赌还是不赌？你一句话，猴哥就陪你做。妖猴王满面的凝重，这还是楚风第一次看见妖猴王会出现这样的神情。楚风，求求你救救我的女儿，千万不要让他们死去。楚风，我也求求你救救我的2个妹妹，她们那么深爱你，你怎么忍心让她们死？听得此话，苏柔、苏美2姐妹的父亲和哥哥竟扑通一声跪倒在地，向楚风祈求起来。楚风，这种事非同小可，我劝你还是以大局为重。是啊，楚风，这个赌注太大了，你千万不能赌啊，因为若是输了，那可不只是我们，就连整座大陆都要遭殃啊。不过得知那2颗珠子有多恐怖后，也有人开口劝楚风，意思就是让楚风直接封印2颗珠子，同时也牺牲掉苏柔和苏美的性命。楚风，男子汉大丈夫不拘小节，凡事还是要以大局为重。而看着那封印阵中越来越汹涌的寒冰和火焰，更多的人都怕了，开始劝楚风，因为若是封印失败，显然他们就将是最先牺牲之人。娘的，你们还是不是人？楚风师弟拿你们当亲人，但结果你们却要眼睁睁地看着他的心爱之人死去。就在这一刻，张天翼勃然大怒，指着众人怒吼起来：话不能这么说，难道说苏柔和苏美是楚风帝的亲人，我们就不是了吗？楚家的一些人反驳道：楚成、楚真、楚明生，你们都给我闭嘴！楚孤宇狠狠瞪了一眼楚家人，随后对楚风说道：弟，救苏柔和苏美2位姑娘吧，他们是为你才变成这样的，你不能不救他们。楚风弟，你一定要救苏柔和苏美，大不了我们陪他们一起死，反正我们的命都是你救的。楚月也是开口劝道：楚孤宇、楚月，你们2个不能决定我们的生死，更不能决定九州大陆亿万生灵的命运。楚风弟，你一定要想清楚，那位前辈已经说了，若是让那2颗珠子复活的话，整座九州大陆甚至九州大陆之外都要遭殃，那时你可就成为千古罪人了。更多的人开始劝楚风放弃苏柔和苏美，全都给我闭嘴！楚风怎么决断？用你们插嘴吗？谁在说话？我现在就杀了他！就在这时，紫菱怒了，他紫眸一闪，指着众人厉喝一声。与此同时，那紫色的气焰也是如同凶猛的野兽一般散发而出。当这股气息爆发之后，在场之人几乎除了楚风、张天翼还有妖猴王外，
全都是被冲击的连连后退，更有甚者直接被冲击冲了重伤。而这一刻，在场的所有人也都闭上了嘴，因为他们能够感受到此刻的紫菱有多可怕，那种杀意是他们从未感受到过的。所以他们知道，他们如果敢再说话，紫菱绝对毫不犹豫地杀了他们。所以所有人都选择了沉默，没人敢再开口，而是将目光投向了楚风，等待着楚风的抉择。此时此刻，楚风闭着双眼，将心神投射到了自己的精神世界。他站在界灵空间内，与蛋蛋面对面，问道：蛋蛋，这冰火珠子真的如我猴哥所说这么厉害？我并非界灵师，没有精神力，无法查探到那珠子隐藏的力量有多强，但是总感觉这两颗珠子不简单。而那小妖猴是紫袍界灵师，精神力已然不弱。既然他会这么说，相信这两颗珠子应该不是简单的东西，毕竟这地藏的主人就是一个很不简单的存在，他留下的东西又怎么会弱？淡淡说道。那我明白了。楚风说话之间，意念一动，便将心神投射到了本体。他睁开双眼，开口说道：麻烦在座的各位都远离此处，先到外面去吧。因为无论如何，我楚风都要救苏柔和苏美，哪怕这只有一丝希望，哪怕失败的代价是牵连整座大陆，但我必须救他们。听得楚风这样一说，在场之人面面相觑，尤其是那些之前劝楚风放弃苏柔和苏美的人，神情很是复杂，但最终却没有一人选择离开，而是始终站在此处，未移半步。楚风弟，我楚威的确贪生怕死，但我尊重你的决定，我也拿你当兄弟，所以不论成败，我都会伴你左右，与你同生共死。楚威说道。没错，楚威大哥说得对，楚风你放手去做吧，不管结果如何，我们都支持你。是啊，楚风师弟，我们能活到今天都是靠你，这种时候我们怎么可能离开你？楚风师弟，我实力不济，帮不到你什么，但是我会用心支持你，我是不会离开此处的。然而令楚风感到意外的是，当他真的做出决定之后，不管是先前便劝他救苏柔苏美，还是先前劝他放弃苏柔和苏美的人，此刻竟然全部都支持他的决定。不得不说，面对众人这样生死不顾的支持，楚风的内心是很温暖的，因为至少说明他没白把这些人当家人，没有白白为他们付出。尽管他们之中有些人会贪生怕死，尽管他们有些人会怀有私心，但是他们都是值得自己信赖的人，都是在关键时刻能为自己挺身而出的人。可就在这时，一声巨响突然传来，那结界内的寒气与火焰竟突破了结界大阵，汹涌而出。蓝色的寒气与红色的火焰交织在一起，形成了冷热一体的气浪，席卷四面八方。你们快快出去，离这里越远越好。见状，妖猴王暴喝一声，与此同时双手不断变化，打出道道奇特的手印。与此同时，磅礴的紫色结界也是如同潮水一般自其体内狂涌而出，竟将那寒气与火焰封锁。猴哥，我留下来帮你。楚风开口说道。我也留下。紫菱也是说道。不行，以你们二人掌握的结界之力，根本帮不到我，留下来只会添乱。快出去，都给我出去，否则我将无法动用全力，会被这两颗珠子牵制。只在这一刻，妖猴王的脸上竟然已是满是汗水，血红色的双眼之中竟涌现出了一抹忌惮之色。这一刻，所有人都愣住了，他们不知道该不该走，于是乎所有人都将目光投向了楚风。猴哥，能保住他们的性命吗？楚风眉头紧皱，他从没见过妖猴王会这个样子。在他印象中的妖猴王可是天不怕地不怕的存在，可是他却能够理解妖猴王此刻的状态，因为他已经感觉到了两颗珠子的力量有多恐怖。的确如妖猴王所说，这两颗珠子的真正力量被封印了，他们还没有彻底解封。若是彻底解封的话，莫说妖猴王，恐怕九州大陆都没人是这两颗珠子的对手。所以楚风很是担心，他担心以妖猴王的手段也救不了如今的苏柔和苏美。臭小子，放心好了，你猴哥我就算拼掉老命，也会尽量保住你的两个小媳妇。快走吧，你们在这里只会让我分心，束缚我的手段。妖猴王转过头里，嘴角掀起一抹可信的笑容。那就全靠猴哥你了，我们全都离开此处，到青龙山脉外等候见状。楚风也不犹豫，转身大喝一声，便率先的向万古坟冢的入口跑去。与此同时，其他人也是一个个的紧随其后，急匆匆的向外逃去，因为他们都能感受到那冰火珠子的气息，那种恐怖的气息的确让他们为之战栗。而就在楚风等人刚刚走到入口处时，在万古坟冢的深处便突然传来一声轰鸣，与此同时也是开始响起阵阵刺耳的叫声，那声音很是恐怖，既像是野兽的咆哮，又像是厉鬼的鸣叫，总之那不是人类的声音。最主要的是，尽管相隔很远，但是人们却都能感受到冷热共存的诡异气息，这种气息几乎充斥了这片万古坟冢，使得这坚固无比的万古坟冢之墙壁也是开始阵阵摇晃，如同恐惧了一般，不断颤动。楚风，怎么办？不会是那两颗珠子成功逃出来了吧？这一刻，很多人都慌了，他们不知如何是好，都将目光看向了楚风。放心，猴哥应该还能应付得来，我们走。楚风双眼光芒涌动，紧紧地盯着万古坟冢深处，好一会后，还是身形一纵，踏入了出口，带领着众人离开了万古坟冢之中。因为凭借敏锐的精神力，楚风能够感觉到妖猴王此刻安然无恙。虽然那冰火珠子的力量很强，但是却还在妖猴王的掌控之中。当楚风等人离开万古坟冢之后，并没有向远处逃遁，而是凭借特殊的手段，带着所有人都冲上云霄，在天空之上注视着万古坟冢的变化。而在楚风等人冲上天空不久，青龙山脉万古坟冢所在的方位便不断传来轰鸣，那声音越来越响，起初如钟铃，后期如雷鸣，到的最后，就连那连绵大山都开始摇晃起来，无数道深邃的裂痕在山间蔓延，使得数座山峰碎裂，
无数巨石滚落，滚滚浓烟冲天起，看得楚风、紫菱、张天翼都是为之捏了一把冷汗，就更别说青龙宗和楚家人了。他们一个个吓得冷汗连连，浑身颤抖，甚至一些人都失去了站立的能力。因为在那轰鸣四起的同时，三股磅礴的恐怖气息也是四散开来，席卷了这方天地。但这还是楚风和紫菱联合布置了一道结界的结果。若是没有这道结界的话，单单是这三股气息就能将在场很多人硬生生的碾压致死，这是何等的力量！看着下方那连绵大山不断崩裂塌陷，化作滚滚浓烟，就连山脉之外都是被那股磅礴的气息牵连。楚风也是感到震撼，心中暗叹：幸亏青龙山脉之外早就被剑神谷覆灭，导致如今在青龙山脉境内根本就没有人居住，否则的话，今日定然又将有者无数人丧生。比起你当初在剑神谷的所作所为，这可差远了。可就在这时，一道声音却传入楚风的耳中，侧目望去，只见张天翼正笑眯眯地看着自己。这一刻，楚风也只是无奈一笑，因为当日神雷力量显现之时，楚风已经失去意识，所以他自己都不知道当日的破坏到底有多恐怖。事实上，他至今为止也没有再回过剑神谷，根本未曾见过自己所做过的破坏，只是在紫菱、张天翼还有淡淡的口中听过罢了。轰！突然之间，又是一阵刺耳的轰鸣传来，整座青龙山脉都是一阵颤动。而在一股浓烟散去之后，楚风等人惊愕地发现，万古坟冢所在的方位竟然已经崩塌，那片区域已然化作了一座小型山谷。这一刻，楚风等人皆是眉头紧皱。虽然万古坟冢身在地底，哪怕这山谷再深，也并未使得万古坟浮出地面。可是如今青龙山脉的变化，却说明妖猴王正与那两颗珠子进行惊天大战，而这场大战的威力已然强到席卷整座青龙山脉，甚至连青龙山脉之外也是受到了波及。这场大战持续了1天1夜，终于次日的午时开始渐渐平息。而当那晃动了整整1日1夜的青龙山脉再度恢复往日的宁静之时，这片山脉早已是变得不同往日。先是经过剑神谷的摧残，而后又承受了妖猴王与冰火珠子的战斗波及。如今的青龙山脉虽然还是一片连绵山脉，但是却没有了当初的险峻气势，奇峰少之又少，反而多出了很多座山谷。这样的青龙山脉虽然看着有些弱，但实际上更适合人类居住，更适合建造宗门，因为有更多的山头可以被开发利用。但是楚风等人根本没心思去欣赏那一座座光秃秃的山峰，而是担心着妖猴王和苏柔苏美的安危，在想着冰火珠子是否已被封印。可是却没有人敢下去，因为他们不知道那万古坟冢内究竟如何了，不知道那其中究竟是安全的还是危险的。不行，不能再这样坐以待毙了，我要下去。终于，楚风动了，他身形一纵，便化作一道流光，自那云端向万古坟冢飞掠而去。楚风，等等我！见状，紫菱也是紧随其后飞掠而下。张师兄，带我们下去，我们要与楚风师弟同生共死。与此同时，青龙宗的弟子以及出家众人都将求助的目光投向了张天翼宗主。这一刻，张天翼有些为难，最终只好将目光投向了青龙宗宗主李长青。天翼啊，下去吧，毕竟老祖还在里面，我们总不能为了自己的安危而不顾老祖的安危吧？李长青说道。天翼遵命。见状，张天翼也不犹豫，而是带着青龙宗以及楚家的众人一同从空坠落而下。虽说如今他的修为远在李长青之上，二人根本不能相提并论，但李长青毕竟是一宗之主，当初对张天翼也有过很多帮助，所以张天翼与楚风一样都很尊敬李长青，对他的话也是唯命是从。而在众人下落之时，楚风已然打开了万古坟冢的入口，于是乎这一众人等便带着忐忑不安的心情再度走入了万古坟冢之中。天哪，这也未免太可怕了！此时此刻重新进入万古坟冢之后，几乎所有人的神情都是不由大变，就连楚风、紫菱、张天翼这3位见过大世面的人都是眉头紧皱，内心感到阵阵不安。因为这万古坟冢乃是地藏入口，青龙道人巅峰时期所改造过的地方，这里的坚固程度非常料的，哪怕是楚风、紫菱，甚至是张天翼都无法毁坏这里的墙壁分毫。但是此时此刻，这万古坟冢的4面墙壁竟是粗壮的裂痕，无数块碎石滚落了满地。本是威严霸气的大殿，此刻已是面目全非，一片狼藉。但是楚风此刻却根本顾不得这些，而是急急忙忙地向万古坟冢的深处走去。越是向深行进，那种惨烈的状况就越为严重。终于，楚风等人来到了之前妖猴王以及苏柔和苏美所在的地方，这里的墙壁以及地表几乎被破坏得不成样子，占据四周的乃是火烧过的痕迹，还有大片的寒冰。而妖猴王就此刻就盘坐在那最惨烈的中心地带，他那特殊的衣衫已经近乎零碎，毛发之上既有火烧过的痕迹，也有残留的冰渣，面容苍白如纸，嘴角还挂着一抹血迹，显然身受重伤。不过好在妖猴王还活着，并且在他的身后有着一座极其厉害的紫色结界阵，隐约间在那结界阵内能够看到2道身影，正是苏柔和苏美，并且2人还都有着生命的气息。猴哥，你没事吧？这一刻，楚风赶忙来到妖猴王的身前，他既是心疼又是感激，因为眼前的一幕已经告知了楚风一切。经过一番惨烈的斗争之后，还是妖猴王占据了上风，他已经成功的将冰火珠子封印于苏柔和苏美的体内，这2个丫头暂时已经安全了。不过为此，妖猴王显然也是付出了极为惨重的代价，所以楚风才会既是感激又是心疼，同时也感到惭愧。小子，别拿着一脸的苦瓜相看着你猴哥我。
本大爷还死不了。不过这也幸亏那2颗珠子的力量被封印了，否则别说是我，就算是5军境的强者，也不会是那2颗珠子的对手。去看看你的2个小媳妇吧，再过些时日，他们应该就会苏醒了，说不定还能从那2颗珠子之中得到一些好处。妖猴王的脸上依然挂着可信的笑容，但说完这句话后，便双眼一闭，身子一栽，陷入了昏迷。猴哥见到妖猴王昏倒过去，楚风顿时就慌了，一把搀扶住了妖猴王。与此同时，所有人都围了上来，那看向妖猴王的目光之中充满了担忧之色。尽管除了楚风、紫菱和张天翼，在场之人没有人熟悉妖猴王，但是他们都知道，这位长相怪异的高手做了一件了不起的事情，那就是压制了恐怖的冰火珠子，救了楚风深爱的苏柔和苏美。这种事可是连青龙道人都办不到的，所以他们对妖猴王既感激又尊敬，知道这是一位了不起的超级强者。而经过一番查探之后，楚风、紫菱等人都不由安下心来。虽然此刻的妖猴王极其虚弱，伤势也不轻，但却并未致命。之所以会如此，乃是因为使用天力和精神力过度所致。这种情况下，只要细心调养一段，便可痊愈。在将妖猴王的情况控制之后，楚风才与紫菱一同来到那紫色大阵之前，仔细地观察大阵内的情况。这座大阵很华丽，也很强悍，紫色结界所凝聚的符咒足有上万种符咒，每一个都如同被赋予了生命，闪烁着微弱的光芒，如同星辰一般，在那紫色的结界之中以特定的轨迹旋转。而透过结界的缝隙，楚风能够看到大阵内部的情况。苏柔和苏美正安详地躺在其中，她们竟然恢复了以往美丽的模样，一个褪去了寒冰，一个褪去了烈焰，一个变得美艳妩媚，一个变得清纯可人。尽管她们的面容很苍白，尽管她们的气息还很微弱，但她们真的恢复了往日的模样，并且那体内的珠子正在逐渐稳定，一股特殊的力量在2人的身体酝酿着。猴哥，这次真是谢谢你了。这一刻，楚风将目光投向了身后安睡的妖猴王，脸上布满了感激之色。在冰火珠子被封印在苏柔和苏美体内后的几日后，妖猴王的身体便痊愈了。而也就在这个时候，姜氏皇朝的大军竟从天而降，来到了如今荒凉的一塌糊涂的青龙山脉。紧随其后，麒麟王府也是派来了大队人马。原来他们是为帮助楚风重建青龙宗而来。姜氏皇朝请来了九州大陆最好的工匠，并且还派出1万人大军来帮忙施工。而麒麟王府也同样派出了近1万人的大军，并且召集了青州境内最好的工匠们，帮助楚风重建青龙宗。这件事情很快便在九州大陆传开了。姜氏皇朝亲自邀请一流工匠，派出万名皇朝高手帮助楚风重建青龙宗。这件不可思议的事情自然震动了九州大陆。你们听说了吗？楚风要重建青龙宗了。听说了。我还听说姜氏皇朝亲自在九州大陆各处邀请了1等1的工匠好手们，帮助楚风重建青龙宗。何止啊，姜氏皇朝还派出了数万名皇朝高手，据说全部都是玄武境的强者。数万名玄武境的高手，这种阵容你能想象吗？数万名玄武境高手做苦力给人建造宗门，这种事情你听说过吗？天哪，你们说的是真的假的呀？这未免也太离谱了吧！那楚风就算再逆天，但也不该让姜氏皇朝如此兴师动众才对啊。如今九州大陆各种谣言纷纷四起，有的实话实说，有的则是开始胡扯，将此事传得神乎其神。而得知这一消息后，很多崇拜楚风的年轻人明明还没确定这传言是否是真是假，便马不停蹄地前往青州，准备加入青龙宗，见一见自己的偶像。当然也有很多人不相信这件事，竟然不惜赶路数万里来到青州一观究竟，想要打破这一传言。然而当那些不相信此事之人赶到青龙山脉之后，他们却顿时傻眼了，因为在如今的青龙山脉之上，不但有姜氏皇朝的和麒麟王府的大军在大兴土木，就连界灵公会的人也有很多。界灵公会不但派出大批的高手，还派出最顶尖的蓝袍界灵师前来帮助楚风重建青龙宗。几乎每座建筑每寸每毫都被附加了结界，并且都是蓝色结界。这也就代表着楚风重建的青龙宗不但将壮观无比、美轮美奂，并且还将水火不侵、坚不可摧。什么？界灵公会的人也都去帮助楚风了？这楚风未免也太有面子了吧？你懂什么？楚风本就是界灵公会的人，何况前段时日拯救了界灵公会的可是楚风。如今楚风要重建青龙宗，界灵公会出力，这自然是理所应当的。话不能这么说，楚风救了界灵公会不假，可他毕竟是一代小辈，那些蓝袍界灵师是何等高傲的存在，我想你们应该都懂。而楚风能够请动他们，我们不得不承认，这者实太厉害了。一座豪华的酒馆内，一群修武高手纷纷谈论着楚风重建青龙宗的事情。你们真是大惊小怪，几名蓝袍界灵师算什么？我听说顾天辰都去了，就更别说那些界灵公会的长老了。一位修为不弱、颇具威严的大汉开口说道。而听得大汉此话一说，酒馆内的人们一个个更是目瞪口呆，吃惊不已。这算什么？顾天辰的命都是楚风救的，他帮楚风很是正常，不帮楚风才怪。就在这时，另一座酒桌上，一位身穿白衣的年轻男子不屑地开口了。这位小兄弟，听你这么说，你似乎知道更为劲爆的消息。见自己说话，竟有人插嘴，那位大汉顿时表露出不悦之色。就是，若是这样的消息都不算什么，那你倒是说一个劲爆点的消息啊！与此同时，大汉的同伙一个个也是剑拔弩张，将那不善的目光投向了白衣青年。而面对众人的态度，白衣青年却是并不惧怕，而是将目光投向自己身旁的白衣老者，说道：“我宗宗主大人刚从青州回来，恰好经过青龙山脉，见到了你们所有人都不知道的一幕。这位，莫非您就是那位天武一众的高手，白山宗的宗主白老前辈？”
当大汉们注意到这位老者之际，皆是不由倒退几步，露出了恐惧之色。没错，老夫正是白仙起。老者得意一笑，随后轻轻地甩一甩衣袖，一股磅礴的天力顿时释放而出，使得这座酒馆一阵颤动。除了自己和那位白衣青年外，酒馆内的人皆是摔倒在地，无力站起。白老前辈饶命！白老前辈饶命！我等有眼无不识泰山，还望白老前辈大人不计小人过，给我等一次改过自新的机会。感受到老者那强大的天武境实力，所有人都是恐慌不已，连忙求饶。一群小辈，还不值得我白仙旗开杀戒？都起来吧！老者得意一笑，再度甩了一下袖袍，便将散发出的天力收回体内，举起桌上的筷子，继续吃饭。这一刻，那在地上的人们终于能够站起身来，他们面面相觑，神色既有慌张又有恐惧，但却没有人选择离开，而是站在原地，战战兢兢地看着白衣老者，因为他们实在太好奇了，好奇白仙旗在青龙山脉究竟看见了什么。那已经让人们震撼不已的青龙宗，究竟又发生了怎样不为人知的事情？这件事情又将有多么的震动？白前辈，不知您在青州究竟见到了什么？可否告知我等？终于，一位大汉忍不住内心的好奇，满面惶恐，磕磕巴巴地开口询问起来。见有人问起，白衣老者并未动怒，而是放下手中的筷子，扫视了一眼众人。看到众人那好奇的目光，老者脸上的得意之色不免又浓郁了几分，这才开口说道：罢了，这件事早晚会传开，既然你们这么想知道，我告诉你们也无妨。其实，如今的青龙山脉可不只是麒麟王府、界灵公会和江氏皇朝的人马在帮助楚风重建青龙宗。在那大兴土木的庞大阵容之中，除了那些手艺利奥的民间工匠、修为强横的修武者、掌握结界之力的界灵师外，我还见到了无数只体型巨大的怪物，它们吼动天地，力大无比，最小的也有几米高，大的有10几米高。而这样强大的怪物们，居然在青龙山脉之上做起了搬运工的工作，并且还任劳任怨，乐此不疲。高大10几米的怪物，那难道是妖兽吗？哪里来的妖兽会是那般强悍，有那么庞大的体型？这一刻，人们皆是露出惊容。没错，的确是妖兽，并且是非常多的妖兽，至少我看到的就有数以万计之多。白衣老者得意地说道：数以万计的妖兽，天下间哪里会有那么多的妖兽？而听得此话，人们更是大惊。我知道了，一定是妖猴王，100年前击败顾天辰和界世的神秘高手妖猴王，他才是万妖山的真正妖王，一定是他召集了万妖山的妖兽，帮助楚风建造青龙宗。毕竟有传闻说，这位妖猴王乃是楚风的大哥。终于有人反应过来，猜出了那些妖兽的来历。见有人竟然真的猜出了那些妖兽的来历，白衣老者微微一笑，一边抚摸着自己的几根雪白胡须，一边说道：没错，他说的对，那些妖兽的实力很强，这种数量，这种实力，的确只有万妖山的妖兽才具备那样的特性。不过这不算什么，我还听到了一个消息，相信你们一定会为之吃惊，那就是妖猴王宣布他要做青龙宗的客卿长老，而万妖山的妖兽们也将全部迁移至青龙山脉，为青龙宗效力。这些强大无匹、无法无天的妖兽要做青龙宗的守护者，与青龙宗共存亡。什么？竟有这样的事？万妖山的妖兽那可是非常恐怖的，据说5大妖王皆是天无5重的强大存在，当初至尊山庄都不敢与万妖山的妖兽发生冲突，而如今出世的妖猴王更是恐怖的难以想象，以一己之力便左右了5大势力与界灵公会的战局，连界势都被他杀了。听说连江氏皇朝的皇主都惧怕于他，这样的万妖山简直堪称无敌。而如今万妖山那些恐怖的妖兽竟然要加入青龙宗，这简直太不可思议了，厉害，实在是太厉害了。宗门还未建起，就已有如此阵容，如此声势，若是待那青龙宗建成，岂不是要成为九州第一宗门？九州大陆除江氏皇朝之外，有谁可敌？得知此事，在场之人无一不是面容大变，一个个目瞪口呆，眼中满是吃惊之色，甚至一些人单是听到这一消息，便浑身颤抖，被彻底惊呆了。但事实上，白衣老者所讲皆乃事实。这个消息正以青州为中心，向九州大陆各处传播蔓延，最终传遍九州，再度轰动了整座大陆。虽说如今的青龙宗还未建起，但不得不说，如今的青龙宗已成为各方势力、各方强者眼中的第一宗门。有万妖山的妖兽加入，有江氏皇朝庇护，这样的宗门有谁可敌？莫说是界氏族人、元刚宗、火神们、逍遥谷、白藏教那些已经落寞的势力，就算还在巅峰时期的至尊山庄和界灵公会，也远无法与如今的青龙宗相比。青州这座落寞数百年的土地，终于再度踏上了九州大陆最巅峰的舞台。青龙宗这座落寞了数百年的宗门，终于再度成为了九州大陆的第一宗门。而这一切，只因为一个少年，那便是楚风。不得不说，楚风再度成为了人们议论的焦点。人们开始回想楚风的所作所为，回想他所做过的惊人事迹，并且与九州大陆历代的那些大人物们进行对比。最终，人们得出一个结论：楚风比九州大陆之上那些历代的大人物都要厉害。那些大人物，包括青龙道人在内，在20岁之前，大多数还没有太大的成就，都是后期扬名。但是楚风却不同，年仅17岁，已是在九州大陆留下了种种神话，站在了名利场的最巅峰，连江氏皇朝都要给他几分面子，连那强大到无法估量的妖猴王都是他的大哥。所以人们觉得楚风才是九州大陆最恐怖的一位。楚风拥有着历代大人物都不具备的潜力，他日后的成就是不可想象、难以估量的。
而人们都很庆幸他们亲眼见证了一位大人物的诞生。尽管楚风一路走来并不平坦，但是他的确已然成功，从青龙宗一位默默无闻、身份卑微的外门弟子，一步一步的成长，先是成为青龙宗第一弟子，随后名震青州，最终成为了整座大陆家喻户晓的传奇人物。楚风的成长速度的确惊人，尽管如今的他还谈不上是九州大陆的第一人，尽管如今的他身份还是一个小辈，但是人们都知道，楚风所拥有的潜力会让他踏上一座前所未有的高峰。如今的强者们也好，还是历代的强者也罢，都将被楚风一一超越，无人能与其相提并论。如今的青龙宗已在楚风的带领下重现当年的辉煌，尽管宗门还未建起，但是已经有来自九州各处的年轻俊杰来到青龙山脉之中，想要拜在青龙宗的门下。面对这种情况，青龙宗只好提前进行考核，在宗门还未完全建好的情况下，便开始招收弟子。毕竟这是人类的宗门，不能单靠万妖山的妖兽撑脸面，广招弟子乃是势在必行。何况如今想要加入青龙宗的人中，有很多都是资质极佳之辈，可比青龙宗之前的许多弟子要优秀得多，甚至许多年轻人如今就已是具备玄武境的修为，这样的实力自然让李长青心动不已，不忍错过。而在青龙宗大规模的招收弟子之际，那些在当初麒麟王府封杀楚风和青龙宗时离开青龙宗的弟子和长老，也有很多抱着侥幸的心理回到青龙宗，赖皮赖脸的恳求，想要重入青龙宗门下，但是他们得到的却都是无情的拒绝。青龙宗没有给这些叛徒一点机会，除了当初那些愿与青龙宗共存亡、一同进入过万古坟冢的弟子和长老外，青龙宗无论是弟子还是长老，都是重新挑选，从优选择。为了青龙宗的发展，楚风更是拿出了1000万颗玄珠来做青龙宗发展的根本。这个数目可着实让李长青大跌眼镜，感觉如临梦境一般。起初他还不想接受，楚风好顿劝说，他才终于应下。而在接受1000万颗玄珠后，李长青又想将宗主之位交给楚风，因为他知道如今这么多优秀的小辈肯加入青龙宗，冲的可不是他李长青，而是楚风。他这时没有再做青龙宗宗主的资格，他继续做宗主会让弟子不服。可楚风却说了，如今老祖在世，老祖早晚是要重生复活的，那个时候青龙宗直接交给老祖即可。他楚风如今只想做青龙宗的一名普通弟子，所以宗主之位还是要由李长青暂坐。面对这种情况下，李长青也是不好多说什么，只能继续担当青龙宗的宗主。虽然表面没有多说什么，但是内心对楚风却是感激不已，因为他没有看走眼这位当初很多人都不看好的少年，如今的确改变了青龙宗的命运。在青龙宗，这位1000年前的九州第一宗门重现当年辉煌之际，青州另外一座1000年前的强大宗门，如今却依然落寞不堪。这便是驻扎在虚空山脉的虚空宗。虚空宗的主殿内传来一声无奈的叹息，此声叹息乃是虚空宗宗主所发出。他坐在主殿的首位之上，扫向殿内的当家长老们。青龙宗已然恢复当年的鼎盛之势，而我虚空宗却依然默默无闻，如今还被一座只创立只有几十年的莲花门逼得将迁移虚空山脉的地步，真是无颜面对开宗祖师啊！宗主大人，不是早有传闻说那楚风就是当年的灰袍先生吗？怎么说我虚空宗与那灰袍老人也是有着一些交情？若楚风真的是那灰袍老人，那我们大可向青龙宗求救。若是青龙宗肯出手的话，那小小的莲花宗岂敢霸占我虚空山脉？一位当家长老说道。算了，先不说那只是传闻，就算楚风真的是灰袍先生，可是当初人家对咱们已是仁至义尽，咱们有何理由再去求人家？虚空宗宗主苦笑着摇了摇头，他又何尝没有想过去碰碰运气，向楚风求救？可是想想当初青龙宗面临危难之际，他虚空宗没有任何表示，如今人家崛起了，自己就去找人家抱大腿，他自己都感觉这样做不对，自然更不好意思这样去做。宗主大人，可是如今我虚空宗面临的可是失去宗门的境地啊！若是离开了虚空山脉，那莲花宗肯放过我等也就罢了，他们若是不肯罢休，那我虚空宗再想翻身可就太难了，恐怕会沦落为3等宗门，甚至被灭门也说不定。长老们苦心劝道，没办法的事情，谁让咱们太过贪心，与那莲花宗争夺土地？若不是当初咱们与莲花宗交恶，也不可能落到如今的境地。虚空宗宗主满面的悔恨，原来前段时日，虚空宗在边境的一处土地中发现了珍稀的矿源，这矿源很值钱，若是开采，能够换得大量的修炼资源，使得虚空宗的底蕴变强。但是虚空宗的灵宗莲花宗也发现了这处矿源，双方都说这矿源该归自己所有，于是为了利益，两座2等宗门不可避免地发生了交战。这莲花宗建宗不过几十年，开宗之人虽然有些手段，可是早就消失了几十年，就算没有消失，也该活活的老死了。而莲花宗如今的宗主实力远不如虚空宗宗主，长老们的修为也不如虚空宗的长老强横，宗门的底蕴更是远不如虚空宗强大，可以说是2等宗门中最末流的存在。所以虚空宗势如破竹，将莲花宗打得屁滚尿流，落花流水。可谁曾想，就在虚空宗的大军兵临城下，来到莲花宗内，准备让莲花宗付出代价之时，莲花宗的开宗之人莲花老人竟然出现了。这位高龄已过100岁，本不该存活于世的老者，不但好好的活着，修为更是踏入了玄武8重的地步。原来他在几十年前得到了一位高人的传承，服用了特殊的丹药，使其寿命延长。这些年一直闭关不出，苦苦修炼。而在莲花老人出世后，却也并未太过难为虚空宗，不但没有对虚空宗的人出手，反而放他们回到虚空宗。对于如此大度的莲花老人，
虚空宗宗主心存愧疚，同时也是表示佩服。本准备回到宗门后，便将那座矿源让给莲花宗，并且备以厚礼，好好的感谢这位前辈的大度。可谁曾想，事情却并非想象的那么简单。原来莲花老人看中了虚空山脉，在虚空宗的大军返回虚空宗后，竟然强逼虚空宗在1个月内搬离虚空山脉，将虚空山脉让给他莲花宗，否则他就大开杀戒，将虚空宗杀个片甲不留。而今日已是1月期限的最后1日，虚空宗正面临着必须迁移虚空山脉的局面。他莲花宗不过是一座小宗门，说他是座2等宗门都是抬举他们。若不是那莲花老人走了狗屎运，得到了高人传承，不但延长寿命，还使得修为大涨，他莲花宗怎么可能是我虚空宗的对手？几位当家长老愤愤不平地说道：“算了，不要抱怨了。那莲花老人没有直接灭虚空宗，而是将我们驱赶出虚空山脉，已是仁至义尽。要怪，只能怪我等技不如人，又怎能怪人家得到高人传承？传令下去，全宗长老和弟子随我动身，我们搬离虚空山脉。只要我虚空宗团结一心，到哪里都可以东山再起。”虚空宗宗主下令道。而在此之后，虚空宗几十万弟子便在虚空宗宗主以及诸位当家长老的带领下，浩浩荡荡的排列成队，准备离开虚空山脉。可就在他们来到虚空宗门口之际，虚空宗的门口处却出现了一队人马。